做 doing 与存在 being， 经过一段时间的内心挣扎后，当我们完全活在自己的头脑中时，我们就会与内心的自我失去连结，并开始感到迷失。当我们始终处于做 doing 模式，而不是存在 being 模式时，就会发生这种情况。后者意味着依靠我们内在的自我而生活，是一种允许的状态。然而，存在 being 并不意味着我们不做 doing 任何事情。在这种状态下，我们的行动源于我们更明智的情绪和直觉，同时我们仍扎根于当下。另一方面，做事则着眼于未来。在这里，大脑创造了一系列任务，将我们从当前的位置带到一个感知的目标，来实现特定的结果。做 doing 的问题不在于有目标或结果，我们的整个存在都进入了这种电脑逻辑机制，并在这个过程中与我们本质的活力和直觉脱节。古代智慧所宣扬的思想，我发现这是真的，是一种像螺丝刀或锤子一样的工具。它是一个非常精确和强大的工具，但它只是一个工具，最好从我们更高的逻辑和存在来操作。当我们迷失在头脑中时，我们就会忘记我们更高的逻辑和存在，而是充当真实自我的影子。锤子可以建造房屋，也可以摧毁房屋。我发现，要确定我的行为是来自做 doing 还是存在 being， 我只需要看看这个决定背后的情感，是恐惧还是热情。理解这种区别，让我能够以更少的努力和最高水平的快乐，在生活中取得更大的成就。